缺少了思想开放、解放这样一个，就在这个中共目前这样一个威权体制下，他是不是还可能在学术研究上、文化艺术上，甚至大而化之的到在整个经济发展上持续？这个我觉得你这个问题就涉及到这样一个问题。那么我对这个问题的个人思考呢，我觉得呢，第一个就是很显然，就是说习近平并不想主导思想解放，而且呢，他觉得思想解放已经是过了头了。那你比如说他讲的说是这个党史研究是刻意勾连历史和现实，这个话本身就有毛病。因为习近平在他的讲话中间又说要以史为鉴，那么这个以史为鉴就是刻意勾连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要从历史作为一个镜子来指导你今天的，那否则你要以史为鉴干什么呢？对不对？所以他这个整篇讲话，我看了一些，就是说除了一些古诗古语以外啊，好多东西都是华而不实的东西。你讲了半天啊，你才能传播出哦，他讲的是这个意思，而不是其他的意思。那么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个思想解放，这个政治改革也好，思想解放也好，它是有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这个我想我们一定要意识到，如果说你不向前进，在中国目前的威权体制下，它一定是大踏步的、主动的倒退，我看不出习近平有任何在思想意识形态上、在政治体制上进行改革的任何想法，或者说任何意愿。这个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就是说习近平恐怕是误解了，他以为这个思想解放这个问题啊，只是在意识形态领域内。或者说，在意识形态领域内，它可以非常就严的加紧控制；而在科学技术、经济发展的领域内，它仍然可以开放。我觉得从战略的角度上来说，这个是不可能的。你只要回顾我们改革开放40年来走过的历程啊，都是政治改革促进了经济改革，促进了科学技术的进一步发展，而不是相反。所以这个他这个完全两元论的思维啊，他没有考虑到这个两者不能兼顾，而且呢无法共存。恐怕从战略的发展来说，一定是这样。最后我要讲的一点就是说，我们花了45年的时间，我从1976年文革结束啊。好不容易建设成了今天中国的历史条件，但是呢，你要倒退，你要产生恶果，不需要40年，恐怕就是5到10年，这个恶果就产生出来。